来告诉大家的，国际的物价原料逐渐的降价，但是呢，这一波又有原物料要上涨了。尤其大家说天气有异常哦，这个母鸡生蛋呢也异常了，所以现在鸡蛋的价格上涨了。再把鹅啊淋上面汁，再打上两个红鸡蛋，香喷喷的鹅啊煎就要大功告成。客人指定要用两个红鸡蛋，却让老板很心疼，因为从星期一开始，鸡蛋又涨2块钱。虽然价格有差别是没错，可是因为客人我们比较喜欢红色的蛋，那我们只好冷痛用红蛋。那蛋越贵的话，我们成本就相对提高啊。光是白色鸡蛋一斤就卖40元，更别说红色鸡蛋已经突破40元大关，卖到一斤42元，创下半年来新高。但其实一周前白鸡蛋一斤卖38元，红鸡蛋一斤卖40元，但到了这一周却一次涨2块钱。是很久没那么贵，可是后续过年后之后有涨一波，那又到这个礼拜一的时候它又涨2块。从过年后到现在，鸡蛋价格板子一换再换，蛋价涨不停，最主要原因还是景气差，没了补助，鸡农不想养鸡，市场里还有部分摊商根本买不到鸡蛋，但为了生意得用到大量鸡蛋的小吃摊或是早餐业者还是得咬着牙买。中央新闻杨敬明、吴婷台北报道。